除了县外海附近的靶场，则是因为军方长期进行海上射击，让附近的渔民没有办法出海进行渔捞。因为射击训练不但是炸死了许多鱼，也吓到渔群根本不敢靠近这个海域。那么渔民是集结了近百艘的这个渔船，聚集在外海拉起布条来抗议，希望靶场不要再抓鱼了。 高歌者抗议布条近百艘的渔船集结在新竹竹北外海，渔民们大声喊着口号：“还我渔场！还我渔场！撤销靶场！撤销靶场！公然炸鱼！”渔民们喊得如此激动，就是为了要捍卫自己的工作，还有保育海底的渔群。原来是因为外海附近有个国军靶场，长期朝海中射击。 不但炸死许多鱼类，也吓到渔群，让渔民损失难以估计。我们这个海域就是我们新竹区渔会、新竹县市所有渔民的一个重要渔场。然后呢，在我们记者先生的左手边呢，就是我们国军每天在公然炸鱼的一个靶场。 因为靶场常进行海上射击，要求渔民避开射击危险海域，估计约有450艘渔船无法进行渔捞作业，损失相当惨重。渔民希望政府能够听到他们的心声，不要再长期进行海上射击，不只是造成渔业损失，也让许多渔群无辜成为受害者。中天新闻何孟谦、刘玉君新竹采访报道。